媳妇，你大晚上的收拾东西干嘛呀？我要回娘家住2天。你这突然回去，等下他们以为咱俩又吵架了呢。来，先坐，快坐，快坐，别动了胎气啊。你说我呀，没缺你吃，也没缺你穿，我一天打3-4份工，我这还不够辛苦啊？我知道你辛苦，但我也没办法。自从你爸来了之后，我没有睡过1天好觉。他那个呼噜声打得震天响啊，连隔壁邻居都听得到。你要我怎么办嘛？媳妇，你看咱俩结婚啊，这车子啊，这房子啊，都是我爸拿的钱。你说他年纪这么大了，好不容易来城里住2天，你就开始嫌弃他了？老公，我没有嫌弃咱爸的意思，可是你看我这肚子都7、8个月大了，我也没有睡过1天好觉。你就算是不心疼我，你也心疼咱们孩子吧。媳妇啊，其实这几天啊，我也没睡好，我现在啊，不是在想办法吗？哎，老公，你有个同学，他不是学那个耳鼻喉专业的吗？还是做护工的，你要不问问他？哦，丹丹是吧？对对对，那我找下手机，我给他打电话。去。哎，喂，丹丹。哎，杨哥，你下班了没有？还没呢，还在给老人收拾房间。啊，我有一件事情啊，想问一下你。哎，你问。就是啊，我不是把我爸接过来吗？他呼噜声啊实在是太大了，吵得我妈都睡不好。主要是我媳妇啊，她不是啊马上要生了吗？这吵得她睡不好，她晚上又都回娘家了。你说啊，这么大的肚子，我能让她回去吗？是，这大晚上的也不放心啊。哎，是的，哎，那这个问题你有方法解决吗？就是你爹打呼噜这个事儿是吧？哎，对。没问题的，好解决。那太好了，那你那个等一下下班过来有没有空？有空。这样，杨哥，你跟嫂子说让她放宽心啊，我这会儿忙完，我马上去你家，把这事儿给你们解决了。哎，好嘞，那我在家等你啊。好，一会儿见啊。好。丹丹，不好意思啊，大晚上的叫你过来。没事，我来。来，这个买给老爷子的。你来就来，还带东西。哎呀，买给老人家的嘛。来，丹丹，哎，你坐，走。行。来，丹丹，来坐。好。哎呀，那个嫂子和老爷子没在家呢。我让你嫂子啊带我爸去下面转一下，因为这个事情啊，等下他听到我怕他多想。是，你刚刚电话里跟我说了嘛，其实就是因为老人家打呼噜，是不是？对，搞得嫂子睡不好。那个声音啊实在太大了，没法睡觉。哎呀，杨哥，你该早点来找我的，你又不是不知道，我大学学的是耳鼻咽喉，而且这些年你看我在护工在养老院干护工干那么多年，那些老人家打呼噜的个个都打呀。那你这个能解决，你说一说这个怎么弄？咱们都老同学了，我花个1分钟给你讲明白了，以后啊你们一家人都能睡个踏实觉了，也不用吵架了啊。哎，好嘞。这99%的人呀都不知道，只需要一个简单的小方法，就可以让那些烦人的呼噜声啊瞬间熄火。如果您的枕边人或者咱们家里人每晚都是鼾声如雷，吵得您啊翻来覆去，根本没有办法好好休息。今天呢，我就免费给大家分享一个小技巧，让您每天晚上都能睡一个好觉。为了防止这条视频您找不到了，那您先点个小红心或者大拇指收藏起来，并且转发给咱们身边的家人朋友们，我们一起来帮助更多打呼噜的人。大家好啊，我叫丹丹，大学学的呢是耳鼻咽喉，为了小时候的梦想呢，这些年一直在医院里面做护工，这些年呢接触了几千上万个打呼的人，其实10个人里面呢有11个人都不知道打呼噜真正的原因。其实它既不是喉咙的问题，也不是舌头在捣乱，跟我们的睡姿也没有关系，更加不是因为您白天太劳累所导致的。我跟大家强调一下，一定要找到问题的根源，才能够彻底的解决问题。其实打呼噜的本质啊，就是因为您的鼻腔太窄了，这个空气啊没有办法顺畅流通，所以您被迫只能用嘴巴去呼吸，那自然而然就会打呼噜。如果您家里的人鼾声如雷啊，您先别着急去做各种各样的检查，那都是浪费钱的。您只需要用我接下来分享的这个小方法，不用花钱，也不用费太大的劲儿，顺其自然，咱就把这个问题给它改善了。其实我给这些打呼噜的人呀，用的就是这个小小的止鼾器。您可别小看它啊，它看着是小小的一个东西，但可不是智商税。这上面啊是有2颗小磁石的，它能够轻轻的撑开，从中间啊把这个鼻腔给您扩开了，空气的流量大大增加，可以让您一整晚都能够顺畅的呼吸。第二天起来，你发现喉咙也不干了，整个人啊精神饱满，容光焕发的。而且它用的呢是软硅胶的材质，戴起来也舒服，没有任何的不适感啊。
包括您看平时给它收纳起来是不是特别的方便？您不管是出差还是旅游啊，随时把它放到包里面、口袋里面都是可以的，随时随地都能睡个好觉了。关键是它清洗起来也简单，用水冲一冲就 OK 了，可以循环的去使用。如果咱们家里打呼噜的人多呀，我建议你真的可以多备几个，包括孩子在学校宿舍的也要给他准备一下，不然呀，有个打呼噜的室友的话，会影响到他的睡眠，也影响到他的学习。家人们，如果你也想试试这个止鼾器，但是不知道去哪里购买，或者担心买错买贵的，你可以来到我下方的直播间看一看，里面就有这个止鼾器。用上它之后呢，可以让你整晚的都能睡上一个踏实的觉。下方直播间正在讲解，也在做活动，简单的止鼾器，让您睡个踏实觉。孙总，这个小区已全部交房，业主们呢也已经陆陆续续的入住了。哥，你看，那个不是你初恋吗？真的是他。刘秘书，这个员工是什么时候入职的？老板，他是上个礼拜星期三刚入职的。这样吧，你们两个先走，给我跟他留点时间，我要跟他单独聊聊。好的，老板。哎，小妹，把我给他准备的东西帮我拿过来。好的，哥，你加油。刘秘书，走吧。一段情要埋藏多少年？一封信又寄了多少天？承受多少痛苦的煎熬，才能够彼此完全明了？喂，是我。我知道是你，有什么事儿吗？我只是想看看这个号码打不打得通。你最近过得怎么样啊？我最近过得挺好的，吃得好，睡得好，工作呢也挺顺利的。我还以为我等到了。等到什么了？没什么。那个，我男朋友来接我了。没什么事的话，我先挂了。哎，等一下啊！我有一件事情要告诉你。什么事儿？你说吧。我下个星期就要结婚了，你能来参加我的婚礼吗？伤痛的心一片空白。好啊，那到时候你把请柬寄给我就行了。祝你幸福。喂。安安，你怎么来了？安安，好久不见。你怎么哭了？是看到我太高兴了吗？你来找我有什么事儿吗？我来呀，就是想问你几个问题。你不是都要结婚了吗？还有什么问题要问的？我只是想要一个答案。行，那你问吧。如果当年我有那18万8，是不是你妈妈就不会逼我们分手了？都过去了这么多年，说这些还有什么意义？当然有意义了，我现在有了。你还记得你当初说过的话吗？我说过那么多句，我哪记得是哪一句啊？那当年你送了我一盒千纸鹤，你还记得吗？是，当时叠那盒千纸鹤，叠了3天3夜。现在想想啊，也挺可笑。我今天在整理它们的时候，在里面发现了这个。然后呢？那你当年怀孕为什么不告诉我呀？
我告诉你有用吗？当然有用了。如果你当年告诉我的话，咱们两个就不会是这个结局。算了，这些都已经不重要了。阿凡，你不是要结婚了吗？她漂亮吗？她很漂亮。那跟我比呢？她跟你一样漂亮。那挺好的。那祝你们幸福。希望你们别像从前的我们那样，相爱时找不爱的证据，不爱了又来找相爱的痕迹。那这封信的内容，你都还记得吗？我当然记得。那你能不能再把这封信的内容再给我念一遍呢？是不是我念完你就可以走了？是，你念完我就走。那你还记得这封信的内容吗？我当然记得，你说的那些话都刻在我心里。你没钱，我陪你熬；你害怕，我陪你撑。我不信婚姻，但我只信你。这辈子，我只想嫁给你。哎，我知道你心里还有我，那咱们和好吧，行吗？你在跟我开玩笑吗？你不是要结婚了吗？哎，其实我没有要结婚，我想结婚对象一直都是……老板，刘秘书，我要的东西都带来了吗？带来了，老板，这是你要的200万，请你拿好。好的，刘秘书，那你就先回去吧。等一下，是这样的，现在很多人家里洗衣机洗衣服啊，总感觉洗不干净，洗出来的衣服啦有很多的异味。这个呀是咱们新推出的新品洗衣机槽清洁剂，着急啊，请您定个价。好的，这款洗衣机槽清洁剂呢，我自己在家也在用，它的用处可大了。我用这款洗衣机槽清洁剂，把洗衣机清洁的锃亮，哪怕是用了10几年的洗衣机呢，都可以用它来清洗。如果你家的洗衣机呢很久没有清洗过，里面的细菌啊比马桶还要多，洗衣机的底盘还有滚筒呢都有很多的污渍，里面有大量脏东西，一定要定期的清洁。用的时候呢就往洗衣机里一倒，按正常洗衣服开关键，它是不需要浸泡的，就可以把洗衣机里面残留的污垢细菌清洗出来。洗完以后呢，夹角死角的污垢啊就全部被瓦解排出了，衣服洗完之后啊再也没有难闻的味道了，还有一股淡淡的香味儿，家里有老人小孩啊都能使用。这款产品呢家家户户都能用得到，那我就定一个划算的价格吧。今天下单7块9一袋，再送2袋，到手整整3袋，还给大家包邮到家。老板，咱们家这款新品洗衣机槽清洁剂不仅会把洗衣机清洗得干净如新，洗出来的衣服啊又干净又好闻。7块9到手3袋，这也太划算了吧？您确定要定这个价吗？我确定，但还不够。大家都知道内衣裤要跟其他衣服分开洗，所以啊我还给大家上了一款内衣专用洗衣液，用它洗完后的内衣内裤香香的软软的，穿起来干净又卫生。这样吧，今天我给大家准备一个更加划算的组合套装，现在点击下方头像进入主页橱窗，或者点击下方头像进入直播间下单，8袋洗衣机槽清洁剂再加2瓶内衣洗液，一共到手10件套，只要19块9。而且现在下单啊还给大家做到包邮，拍的越多越划算。秘书你去安排吧。老板，8袋洗衣机槽清洁剂再加2瓶内衣洗衣液，一共到手10件套，只要19块9，这也太划算了吧。好的，我这就去安排。当年我差你18万8的彩礼，现在这里面有200万，咱们两个能重归于好吗？我不要你的钱，孙凡，你到底什么意思啊？你都要结婚了，你跟我说这些到底干什么？你误会了，其实我没有想要结婚，我想结婚对象一直都是你。所以你刚刚……其实我刚才都是骗你的，我就是想看看
你的心里还有没有我？现在我可以确定了，这么些年，我一直都非常努力，就是想再见你的时候，能给你一个完整的未来。这么些年，我也明白了自己的心意，我不能没有你。现在，咱们两个还能和好吗？阿凡，其实这些年我一直都在等你，往后余生，我们好好在一起。好，家人们，你们会祝福我们的，对吗？一万又一万。喂，妈，我不想在大城市待了，我想回农村老家。为啥呀，闺女？妈含辛茹苦的供你上大学，你寒窗苦读10多年，好不容易才去了大公司工作，怎么能说不干就不干呢？妈，他本来说的是1个月8000，但后来加上杂七杂八的水电费的扣除，我到手就没多少钱了，我只能每年啃馒头，泡面都得分成2顿吃。哎，你们公司不是有食堂吗？是有食堂，但每次我下班之后回去都是凉了的白粥和馊了的饭，我吃了胃疼。闺女，要不你再坚持坚持，是不是等升职就好了？妈，不会升职了。我本来来公司面试的是设计岗，但来了公司让我做保洁，我白天干保洁，晚上做方案。我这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啊？上班时间在这儿打电话，你很闲是吗？老板，对不起，我马上就去工作。等一下，你就是华清大学毕业的高材生王小安是吧？是我，老板。你一个设计毕业的高材生，怎么会在我们公司干保洁呢？老板，行了，我刚才听你打电话，你对公司意见很大吗？明天早上来趟我办公室。哎，老板。哎，王小安，过来，过来，过来！王小安，这个方案老板明天就要，今天晚上你必须把它给我做出来。可是孙主管，这马上就要下班了呀！你一个臭保洁，农村来的，还分什么上班下班呀？这个方案啊，你今天晚上要是不做，明天你就不用来上班了。我就问你，做还是不做？孙主管，您别开除我，我做。行，你做就行。那请你明天早晨务必完完整整的把这个方案交到我手里，听到了吗？不是，你听到没有啊？听到了。还有，王小安，以后啊，这方案署名就不用签你自己的，所有的名字都得签我表妹的。这活啊，你得干，但是这功劳啊，可都是我表妹的呀。孙主管，我知道了。等一下，这件事要是让第3个人知道了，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愣着干嘛呀？赶紧干活去！孙主管，这
小安，这次多亏了你写的方案，咱们的洗衣机槽清洁剂啊，才能在直播间大卖500万单。老板，你找我？老板，这个方案这个方案啊，我已经看过了。哦，老板，这方案都已经送到了呀。您是不知道，您这方案要的急，这可是我让我表妹赶了1宿才赶出来的呀。那你的意思是，这个方案是你表妹做的？对呀，老板。那孙主管，你表妹来我们公司多久了？老板，我表妹来公司啊，可是很长时间了。她的名字叫王小安，可是华清大学毕业的高材生啊。我们公司很多项目都是她做出来的，就比如，这次那个洗衣机槽清洁剂的项目，也是她加班加点给做出来的。你说你表妹叫王小安，那旁边这位穿着保洁服的小姑娘，她叫什么名字啊？老板，这个不是那个保洁部的狐狸精吗？你说你一个臭保洁的，跑来老板办公室干嘛呀？赶紧给我滚！闭嘴！既然你说这个方案是你表妹做的，那行，现在呢，洗衣机槽清洁剂的成品已经在我办公室了，你让你的表妹好好把她的痛点、卖点给我介绍一下。介绍产品是吧，老板？没问题。来，表妹，快介绍产品。老板，这个产品我给你介绍，这个就是洗衣机槽的那个清洁剂，给它行了，你这说的什么东西啊？这不是自己的方案啊，终究是讲不明白。小安，你来把这个洗衣机槽清洁剂的方案好好的给他们2个介绍一下。好的，老板，是这样的，很多人的家里的洗衣机洗出来的衣服总感觉洗不干净，洗出来的衣服呢很有异味。这个是咱们公司的新品洗衣机槽清洁剂，我自己在家也在用，它的用处啊其实可大了。我用的这款洗衣槽清洁剂，把家里的洗衣机清洗的锃亮，哪怕是用了10几年的洗衣机都可以用它来清洗。如果你家的洗衣机很久没有清洗过，里面的细菌啊比马桶还要多，洗衣机的底盘滚轮呢有很多的污垢，里面呢有大量的脏东西，一定要定期清洁。用的时候就往洗衣机里面那么一倒，按正常的洗衣机开关键，它是不需要浸泡的，就可以把洗衣机里面的残留的污垢啊细菌都给洗出来。洗完以后呢，夹角死角的污垢啊全部被瓦解排出了，衣服洗完了再也没有难闻的味道了，还有淡淡的香味儿，家里的老人小孩啊都可以使用。不过老板，我不知道您是怎么定价的。小安，你介绍的非常好，这款产品呢家家户户都用得上，那我就定一个实惠的价格吧。今天7块9买1袋送2袋，到手整整3大袋，还给大家包邮到家。什么？老板，咱们这款新品的洗衣机槽清洁剂不仅会把洗衣机清洗得干净如初，洗出来的衣服啊又干净又好闻，7块9到手3袋，这也太划算了吧。哦，对了，大家都知道内衣裤要跟其他衣服啊分开洗，所以啊我还给大家设计了一款内衣专用的洗衣液，用它洗完后的内衣内裤香香的软软的，穿起来啊干净又卫生。老板，要不您跟做一个更划算的组合套装吧。小安，你这个提议非常好。那这样，想要购买的家人呢，可以点击我下方头像来到主页商品橱窗，或者点击下方头像来到直播间。我今天给大家准备一个更加划算的组合套装，8袋洗衣机槽清洁剂，再加上2瓶内衣洗衣液，一共到手10件套，只要19块9。这拍的越多呀，还越划算。小安，这个方案呢，的确是你做的，而且做得非常好。我们公司正是需要你这样的人才。这样吧，从明天开始，咱就别做保洁了，孙主管的位子由你来做。啊，真的吗，老板？什么真的假的呀？老板，你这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孙主管，这件事情我已经调查清楚了。你让你的表妹狐狸精冒名顶替华清大学毕业的高材生王小安的名额来公司入职，
然后你们两个狼狈为奸，一起在公司谋取私利。我问你，有没有这回事？老板，还有，我让你把员工食堂外包出去，你倒好，你竟然给外包给你二大爷！我订的员工餐明明就是4菜1汤，你现在去食堂看看，每天都是馊了的馒头和凉了的白粥，其中的利润进了哪里？是不是进了你们俩的口袋？我告诉你们两个啊，所有事情的相关证据我已经提交给有关部门了，你们就等着法律的制裁吧。现在立刻马上收拾好东西，给我滚蛋！麻烦闭嘴，快走！小安，你是一个善良而且有能力的姑娘，从明天开始啊，公司的主管就由你来做了。我希望你不忘初心，砥砺前行。工作上遇到任何问题，随时来找我，加油！好的，谢谢老板。从黑夜到黎明，不管有多难。妈妈，我想上厕所。上厕所呀？稍等会儿。哎，先生，您的钱掉了。还真是我的钱，谢谢啊。不客气，您下次小心点。好。哎，那我还着急送外卖，先走了。走，来吧。慢点啊。哎，这送外卖还带着孩子，真不容易啊。谁呀？我女士您好，来您的外卖。都快超时了。哎，等一下，女士，能不能让我儿子在您这儿上个厕所呀？不能，你们一身的臭汗，回头搞得我家臭烘烘的，你打扫啊？不好意思啊。夏夏，别人只是来上个厕所，有什么关系啊？女士，这是我家，刚才谢谢你啊，来去上厕所吧。啊，走吧，儿子。你呀。厕所在那边。啊，快去吧，儿子。你坐一会儿啊，来，你坐一会儿。哎呀，谢谢您。来，女士，喝瓶水。谢谢啊。女士，你这怎么送外卖还带着孩子啊？孩子他爸走得早，最近不是放暑假吗？放家里这孩子也没人带，所以我就带出来一起送外卖了。原来是这样，您真是辛苦了。不辛苦，这个孩子陪着呀，也挺幸福的。妈妈，我拉好了。拉好了，那跟叔叔说谢谢。谢谢。啊，那我们先走了，大哥。走吧。慢点啊。外卖箱都忘记拿了，真是个多管闲事的傻子，老娘迟早有一天把你蹬了。现在小兔兔，哎，我考上了。小米，你考上清北大学了。你看小姨，你真厉害呀！谢谢来宝。不过姐，这大学学费好几万呢，就我们家这个情况，要不这大学我就不念了，跟你一起送外卖吧。你说什么胡话呢？这好不容易考上的大学，怎么能不念呢？你看看姐就是因为吃了没文化的亏，我只能送外卖。你不一样，小米，你还有大把的未来啊！放心啊，这个学费无论如何砸锅卖铁，姐一定给你凑齐了。可是姐，咱从小爸妈走得早，你这些年又当爹又当妈的，已经很不容易了，更何况现在还有来宝，我真的不想拖累你。这些事儿不用你操心，姐会有办法的啊。你好，这位女士，你的外卖箱落在我家了。哦，哎呀，谢谢您啊，先生，我真是太粗心大意了。你刚刚和你妹妹的对话我都听到了，你们真的挺不容易的。这样，我这张卡里啊有10万块钱，你先收着，
不行不行，先生，我们都不认识，我怎么能要你的钱呢？姑娘，我呢经营着一家公司，赚钱比你们容易。再说了，这出门在外，谁都有个困难的时候，就能帮一把是一把嘛。这个钱你就别跟我客气了，拿着吧。不行的不行的，这钱我实在不能要。你就算不为自己考虑，也得为你妹妹还有孩子考虑吧。拿着吧。姐，大哥，这个钱就算我借你的，你放心，我一定会还给你。行，好好加油，好好努力，我等着你们给我还钱的那一天。哎，小米，来吧，谢谢。哎，戴小峰，这个合同马上就要到期了，你要是再交不上钱，你的公司啊就是我的了。孙小夏，你可是我女朋友，你竟然算计我！我算计你怎么了？我正式通知你，你已经不是我男朋友了，这位是我的新男友。前夫哥，谢谢你啊，把这么大的公司让给我们。行了，你们两个真以为区区500万的违约金我拿不出来吗？你真以为你给得起呀？老板，大事不好了！公司的财务把钱全部卷跑了，现在公司的账上1分钱都没了。你说什么？1分钱都没有了？孙小夏，这也是你设计的对吧？没错，是我设计的，你能拿我怎么样？孙小夏，你可真行啊！老板，现在员工的工资发不出来，他们都闹着离职呢。这样，你把我的车给卖了，把员工的工资先发了，先拿着。好的，老板。戴小峰，你现在就2个选择，要么把违约金给我付齐了，要么收拾好你的东西，滚出我的公司。行，孙小夏，这次我认栽。等一下，谁说戴总的公司归你了？哼，你又是哪冒出来的？阿峰哥，好久不见，你还记得我吗？哦，我想起来了，你是当年带着孩子送外卖的那个姑娘。对，是我。我当是谁呢？原来是那个抽送外卖的呀！戴小峰，你该不会指望这个抽送外卖的能帮你吧？谁说我不能帮他的？不就区区500万吗？姐啊，我有点急事儿需要您处理一下。什么事儿？你说吧。是这样的，现在很多人家里的洗衣机总感觉洗不干净衣服，洗出来的衣服啊又容易有异味。这是咱们公司的新品洗衣机泡泡清洁剂，早请您看一下，给定个价格。好的，这款洗衣机泡泡清洁剂啊，我自己在家也在用，它的用处可大了。我用这款洗衣机泡泡清洁剂，把家里的洗衣机啊清洁的锃亮，哪怕是用了10几年的洗衣机，都是可以用它清洗的。如果你家里的洗衣机很久没有洗过了，那里面的细菌啊比马桶还要多。洗衣机的底盘滚筒啊有很多的污渍，里面有大量的脏东西，一定要去定期清洁它。用的时候呢，就往洗衣机里面一倒，按正常洗衣服的开关键，它是不需要浸泡的，就可以把洗衣机里面的残留的污垢、细菌清洗出来。洗完以后呢，夹角的污垢全部都被瓦解出来了。这衣服洗完之后再也没有难闻的味道，还有一股淡淡的香味呢。在家里有老人小孩啊，都是可以使用的。这款产品呢，家家户户都是用得上的。那我就定一个划算的价格，今天下单7块9买1袋送2袋，到手整整3大袋，还给大家包邮到家。什么？姐，咱们公司这款新品不仅可以把洗衣机洗得干净如新，洗出来的衣服又干净又好闻，7块9毛钱就可以到手3袋，您确定就定这个价格吗？我确定，但是还不够。这大家都知道，内衣裤呢要跟其他衣服分开洗，所以今天还给大家上了一款内衣专用洗衣液，用它洗完之后的内衣裤香香软软的，穿起来呀干净又卫生。
这样吧，今天给大家准备一个更加划算的组合套装。现在点击下方头像来到直播间，或者点击下方头像来到主页商品橱窗，8袋洗衣机泡泡清洁剂，再加上2瓶内衣洗衣液，一共到手10件套，只要19块9，拍的越多越划算。小妹，你下去安排，把这个项目以后跟戴总合作。哇，姐，8袋洗衣机槽泡泡清洁剂，外加2瓶内衣洗衣液，一共到手10件套，只需要19块9，这也太划算了。好的，我这就把它安排下去。夏小姐，这张卡里有500万，拿着，现在立刻马上离开风哥的公司。哼，行，戴小峰，这次算你走运。哼，姑娘，这次谢谢你了。峰哥，你跟我还客气什么呀？当初要不是你帮助了我们一家人也不会有今天。那个时候借了你10万，如今这500万啊，就当是还给你的。丹丹，我当初只借了你10万，你这还我500万，太贵重了，我承受不起啊。峰哥，其实我知道，你当初借我们那10万块，你根本没有指望我们还过，你只不过是考虑到我们的自尊心，你才那样说的。这种善因得善果，那500万啊，是你应得的。哦，还有峰哥，你千万不要为了你女朋友的事情伤心，不是所有女人都像她那么忘恩负义的。我知道的，丹丹，也多亏了这段经历，让我看清了身边的人。不管怎么说，这次的事情谢谢你了。都说了，别跟我那么客气。不过我还有个问题想要问你，峰哥，你嫌不嫌弃我带着个孩子啊？啊？你什么意思啊？你要是不嫌弃的话，往后余生咱俩一起搭伙过日子呗。丹丹，咱们这样别人会说闲话的。这男未婚女未嫁的，别人怎么会说闲话呢？家人们，如果我跟峰哥在一起，大家会祝福吗？我幸运遇见你，你是我余生的欢喜。